深深一吻來代替講話，好嗎？這信號已無聲仿有聲，領略是未需解碼，和情人緊緊擁抱來代替講話，好嗎？你快樂眼淚雙灑了，而不准你灑，我在旁請不要害怕。不懂得講出心意嗎？仍欠語句信邊輕輕掛，給些信心好嗎？聽到低泣的聲音沙與啞，而我說我會來